好，那么上午我们把这个张量的形状给讲完了，对吧？那么这个形状的一个转变呢，是需要大家把这几点记住的。那么这几点呢，就是相当于是把它死记住，对吧？以后你再去用的时候呢，就要注意的啊，在转换形状的时候呢，来注意这几点就行了。那么张量，对吧？我们讲了这个第二个这样的一个属性呢，它的这个形状在这里面。我们看到上午讲到这里，形状对吧？那接下来我们这三部分呢，上午已经讲过了。接下来讲是什么呢？形状讲的是张量里面它一些计算功能。那我们前面数组里面有没有一些计算？在 NumPy 当中有没有？有啊，在 NumPy 里面我们用的，比如说数组之间的加减法等等等等。但是，我可以说的是，数组里面这些加减法，其实我们基本上用不到，能理解吧？我们其实啊，很多数据呢，我们拿到之后是可以去拿直接一些，比如说这个矩阵的乘法呀，数组的乘法呀，那加减法是用不到的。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张量其他的一些操作啊。那么生成张量，第一个这是生成张量，比如说你在某些场景之下，对吧？我不想自己，你这样去生成。比如说，我定义了一个 a 等于 tf 点 constant。好，我在这里定义 constant，那我是不是要自己去写一下，对吧？比如说这个一二三等等等等，对吧？再来一个什么四五六，你说自己填进去一大堆这样的一个数组的这样的一个值啊，对吧？你需要自己填，但是呢，我可以通过一些 API，对吧？TensorFlow 里面提供的一些 API 呢，干嘛？自己去生成一些张量。那我们来看一下，能够自己生成一些张量，首先看到是固定值张量，那有这么 zeros like 什么 ones like few constant，那么可以看到，我这里画出来圈起来的都是常用的这些生成固定值张量的。那比如说 zeros 生成所有元素设置为零的张量，这里呢设置为一的。这个地方我演示呢，就以常见的这些使用的生成张量的这些 API 就行了，其他的你自己看一下就行了，对吧？对应的这个参数怎么传？那看一下我们上午用的是一个什么？创建一个常数张量，也就是说这个值是不是你自己传进去了吧？对吧？你自己传进去，你要生成什么样的一个值？那这个地方呢，它的值也是一个固定的。但是我可以通过指定形状。好，那我们来演示一下 tf 点 zeros 传进去 shape，还有你的类型，对吧？好，那我在这里 tf 点 zeros 第一个传进去 shape，我们说这个 shape 我们应该怎么传？是不是一个列表，对吧？你传进去，比如说是三行四列。好，我指定一下它的类型，第二个参数，你的类型 float 三。好，现在我比如说，就叫做 zeros，zero 等于这个。那么 zero，那我就可以通过 eval，对吧？这里由于我们开启了交互式的绘画，所以我们得出结果是什么？是不是全部都为零的吧？全部都为零。同样，如果说你要生成全部都为一的，就 once 就行。once，是不是就全为一了？啊，这些简单啊。那我们演示的这个 constant 已经演示过了，对吧？你自己去试一下。这个地方呢，就是生成固定值张量的。那生成固定值张量呢，其实也是很少用到啊。那我们经常用到的是什么呢？创建随机张量。创建随机张量，那在很多库里面，包括我们 Python 自带的库，是不是也有一些创建随机值的吧？那还有这些，比如说这个 NumPy，对吧？也有创建随机值。那为什么需要这些随机值张量？有没有想过这样的问题啊？为什么需要这样的一个随机值张量？接下来我们要讲个东西呢，就是我们创建随机值张量为什么需要它，对吧？为什么要创建一个随机值才更好一些呢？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下这个随机值。在这里我画一个坐标，然后呢，看到这个坐标呢，我假如说啊，现在我要统计一下啊，比如说我们班的这个每个人的这样的一个身高啊，每个人身高，然后呢，
跟你的人数的这样的一个收集一下这个数字，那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个数字成什么样的一个形式啊？哎，是这样的，比方说啊，大多数的人，我先写一下，大多数的人在什么呢？哎，比如说在一米六到这个，比如说1.75米中间，或者再低一点也可以，对吧？大多数在这个中间，而特别矮的呢很少，特别高的呢也很少，是不是？每个班那么高的也就一两个，对吧？当然，我是说随机的这种状态。我们这个一个班里面组成的这么多人，对吧？都是随机的去组成的，不是说我专门挑1.75米的，对吧？组成一个班，那这个肯定就不一样了，那就是随机的状态。哎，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个值呢，比如说啊，在这个范围内，比如说是1.6米到1.7米的这个人呢，怎么这么多，对吧？然后我再来画一个，比如说1.70米到1.75米的，好，这么多。然后特别高的人呢，哎，他人数非常非常少，以至于最后呢就基本上没人了，对吧？好，然后再来左边也是一样的，哎，左边也是一样，我们就画两个就行了。假如说画两个，再低一点吧。好，那这是不是现实生活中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分布状态？那如果说我不统计身高，我统计什么呢？体重。哎，体重是不是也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分布状态？特别重的和特别轻的是不是都比较少吧？对吧？大多数应该是平均的，都在平均值左右分布吧。哎，那么这种现象呢，大家都知道，对吧？我画出来呢，大家都知道，不管是任何，比如说你考试的分数也好，班级的人数也好，对吧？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一个分布规律。那这种分布规律呢，就有一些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一些数学家呢，他就发现这样规律，用一个东西总结了下来，对吧？他把这个东西称之为什么呢？正态分布。正态分布。那还有的称法呢，叫高斯分布。也就是说，这种规律呢，其实是有的。可以用一些东西给它描述出来，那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呢？哎，那我们在这里也介绍一下这样的一个正态分布。对于这里啊，这个正态分布这个式子，我们没必要去记住啊，这里说了，没必要去记住这个式子，而是要关注这式子里面的两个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有两个东西，一个是这个符号，那我们读作 mu， 一个符号这个，我们前面介绍过吧 ，theta 吧。是不是前面介绍过？在哪个地方介绍过？在哪个地方介绍的时候介绍过这个？是不是在标准化的时候介绍过吧？哎，你的 x 减去平均值除以一个标准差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正态分布呢，它是由 mu 和这个标准差决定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mu 到底是什么呢？它就是你的这个数据分布的一个平均值，而这个我们也知道了，那时候说了是什么标准差吧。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在这个数据里面，我们给了这几个线啊，有这个黄色的、绿色的，比如说这个蓝色的，还有这个粉色的。那我们来看一下 ，mu 等于零 ，theta 平方等于0.0 啊 ，mu 等于零 ，theta 平方等于1.0 ，mu 等于零 ，theta 平方等于5.0。看一下这三个有什么特点，是不是平均值一样吧？哎，那你的数据里面，假如说我们刚才收集了身高为零啊，假如说身高的平均值为零，你是不是应该中间部分是零吗？哎，我们之前已经说过了，这个平均值肯定是在数据的中间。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三个图是不是中间哎都是零啊？看一下，是零吧？那你看到这三条直线，哎，三条这个线啊曲线是分布。跟我们的这种身高啊体重分布是不是类似的？是不是也是这样的一个形状？哎，先上升然后再下降，对吧？一个山峰的一个形式，对吧？然后再看到我们的 theta 的平方点零点二 theta 哪一个大？是不是后面这个 5.0 的大？那看一下 theta 的平方点 5.0 的这个蓝色或者说这个紫色的线啊是什么样的？是不是特别宽？是不是特别快？从你看一下，跟着我的这个地方，是不是从这里然后到下面，然后看一下 1.0 的这个绿色的，看一下从这里到这里，
然后再看0.2的这个黄色的，是不是从这个地方上去，然后再下来？那我们可以看到什么特点？西塔越大，是不是你的这个越宽是吧？是不是越宽啊？那之前我们说了，方差考量的是什么东西啊？方差反映了什么？你的数据的一个分布的离散程度。方差如果等于零，是不是所有的值都在一个值上面？这还记得吧？就必须回忆一下啊。如果方差特别大的话，说明这些值都跟平均值比较分散嘛，是不是？这一点你要记住。那这个地方能不能理解了？能理解吧？因为这个标准差等于方差开根号吧，其实就是方差越来越大，说明你的数据分布越来越离散，是不是就越来越宽嘛？那方差等于零的时候，你应该就是在这一条线上的数据吧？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用什么呢？一个平均值，一个方差来决定你这个数据的一个分布状态，能理解吧？数据分布的，那所以我们这个地方能不能用这样的一个东西描述出来？虽然我不能准确描述，对吧？我可不可以啊？比如说你的平均值在，比如说啊，在1.65米之间，比如说在1.7米啊，1.7米之间，那是不是左右应该有一个分布的幅度啊？分布幅度是不是就反映了这个班这个人的这个身高是这个集中在哪一块，还是都比较分散，对吧？有高有矮的，参差不齐，对吧？还是都集中在1.6米到1.75米中间，是不是这样的？所以我们要记住这两个东西，一个是平均值，公式不用管啊，只记住这两个，平均值和标准差。那前面我们已经介绍过标准差的这样的一个含义了，所以在这里你应该能理解标准化反映了这样的数据的一个分布幅度。好，所以我们创建这种随机值呢，就通过这种正态分布的形式。既然我想要创建随机值，是不是模拟现实生活中这种数据的分布状态，是不是更加真实一点，对吧？比如说我要创建班上一个班啊，一个班的这样的一个体重，那你的平均值应该给一个合理的是吧？比如说体重都在120或者110吧，当然对于这个所有的人啊都在110，然后左右分布一个状态吧。那所以你可以通过这个东西去创建。那我们来看一下创建随机值的 API， 我们最常用的就是这个 tf.random.normal。 看一下第一个值是什么形状，就你想创造多少个数据吧，多少数据，对吧？然后 mean 是什么，就是平均值吧，就你想创建的这个数据的平均值是多少。然后 stdv 是什么，就是标准差啊，这个地方要记住了，这个就是标准差，就是我们刚才看那个式子里面的 theta 吧。所以最终其他我们不看了，什么类型都不重要，对吧？我们要关注是不是就是这两个。所以在创建这个随机时候，是不是要让你去写出这两个东西啊，是不是这两个东西现在应该知道什么意义了吧，填进去的意义，对吧？就是平均值和标准差放进去。好，那这是我们创建随机值的张量。为什么要随机值啊？是不是就为了模拟我们这种现实生活中的这种数据分布状态，大部分基本上都是这种状态，只不过你的平均值不一样，标准差不一样，是不是导致你最后的分布不一样吧。好，那么这就是创建随机值张量，后面呢我们会用到这些创建的。好，那么在这里啊，这个地方呢还有其他的特性啊，我们这里简单的看一下。什么呢？ 95.44% 的9974的面积在平均数的左右两个标准差，也就是说你两个标准差已经把 95% 的样本包括进去了。然后呢 99.7% 的样本是在三个标准差之间， 99.99% 也就是说所有的数据都在四个标准差。比如说统计一下啊，我们班的这个平均身高，统计了之后，然后呢也计算出了这样的方差，其实你把方差加减四个方差之后，你会发现基本上把你班所有的这样的一个身高都概括进来了，这就是它特性啊，这了解一下就行了。好，那在这里面那我们记住了这样的一个正态分布它的一个意义，也就是我们在创建随机值的时候就需要这样的一个正态分布模拟现实生活中的数据状态。好，那么这是张量里面的第一个操作，创建张量值，对吧？我们可以创建常数的，也可以创建随机的吧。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张量的一些变化。
那变换呢其实就是变换类型啊，非常简单啊。比如说你把这个原来是 float 三号类型的转成 int 类型的，原来是 int 类型啊，把它转换成 float 吧。那这里面有各种各样的 API， 那这里我们就挑一个重点去讲就行了，其他的你都可以用，但是这种呢是一个万能的 tf.cast。比如说你有一个张量是某种类型，假如说你现在获取对吧，获取读取张量是一个 int 3号，但是呢 API 里面又要求呢你必须填这个 float 3号，那怎么办，说必须得是这个类型转换嘛，那我就可以 tf.cast。 好，比方说我们来演示一下 tf.cast， 然后呢我随机建一个对吧 ,123， 我还是以这个常用的 123456 啊，然后这个类型是什么，是不是 int 类型嘛？那我想把它转换成比如说 float 3号类型，哎，我是不是这样一转换就行了吧。好，当然我把这个值呢接收一下 a.evil， 这值是不是变成什么 float 类型了？它是一种万能的啊，你所以你我们经常用的就是它，其他的就不用了对吧，直接用它就行了，转换成类型就行了对吧。好，这是对于张量的这样的一个变化，你的数据的类型的变化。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张量的形状，是不是已经讲过了吧。哎，刚且上午啊我们讲到张量的动态形状以静态形状一定要记住，然后还有其他的呢，什么切片与扩展，哎 concat， 这个切片与扩展干嘛的呢，就是假如说你现在有两个你有两个数据呢，它们是一样的，我想把两个数据拼在一块，是不是要有这个。那比方说我现在还是一样的，我来个 a 等于刚才我们写的123对吧，456456，来 b 呢两个样本是一样的，789，然后呢这边10112。好，假如说我来两个这样的一个张量，比如说这是两个样本，这是两个样本，现在我是从两个文件读出来的，我把它放在一起怎么办呢， tf.concat。 好，那这里面的参数来看一下，这边的参数呢一个 values， 哎，它没有说你把两个 AB 传进来给你进行合并，那所以我们 AB 应该是放在一起的，放在一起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列表 A 好 B， 要合并怎么合并呢，我们按函合并还是列合并。好，假如说我们按0 concat， 然后呢来个 C 点这个对吧， C 点 evil， 看一下这样是按什么合并啊，是不是按函合并吗，对吧，比方说0应该是代表在 TensorFlow 里面应该是一行一行 A 123两行跟两行一起合并嘛，对吧。然后呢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 点 evil， 是不是把列给拼在一起了吧。哎，当然这个就是把你123，是不是你现在只有三个特征，现在变成了六个特征了吧，相当于两个样本对吧，变成六个特征，原来是三个特征。好，那么这个也非常简单，就是把相同的这样一个数据啊分这个拼接在一起。那么这就是我们讲的 TensorFlow 里面的一些函数的变化呀，你的类型的变化，创建值啊，以及这些东西。那么这些东西我说了 API 这些东西比较简单的，我不会去详细的讲那么每个 API 怎么用对吧，这也浪费时间，也非常简单，相信大家也不想去这么枯燥的看这种东西对吧。所以我们是用到什么地方，然后去讲解这个 API 怎么去用，是不是就够了对吧。好，那么这些 API 在哪里呢，所以我得总得让你知道哪个 API 在哪个地方对吧。那这个 API 呢，哎，我可以在很多的这个这里面去找到。那这个函数啊，这个网址里面包含了什么呢，算术运算符，基本的数学运算啊，矩阵运算啊，等等等等，还有一些求平均值等等运算，这些运算都可以在这个 API 里面就找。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里的 API， 这个让它再翻译一下啊。这有什么呢，算术运算符，那这些是什么呢，比如说加减乘除等等常用的加减乘除，能理解吧。当然啊，这里面的 API 并不是说所有都得掌握，不可能对吧，常用的我会带你去说的介绍，然后去进行一些这个代码的试验对吧。那还有一些基本的数学运算对吧，绝对值，哎，等等什么这个开平方开根号，是不是这些也常见的吧，是 TensorFlow 里面也有，跟我们的 NumPy 是不是一样， NumPy 啊什么还有 Math 这种数据库都一样的吧。
好，还有什么呢？专门用于矩阵的。但其实啊，看到这里有这么多矩阵，其实我们用的最多的哪一个？就这个。这个是什么？矩阵的乘法。所以我们后面呢，基本上能用到的啊，也就这个矩阵的乘法，其他我们都用不到。那些呢，就有的是创建什么样的矩阵啊，怎么运算啊，我们不用管，我们只管这个东西就行了。好，那还有其他的一些运算啊，这个我们后面都会去说，有的求平均值的，那有的求别的的。那后面呢，还有一些啊、这个什么序列索引啊，求什么序列的最大值呢，我们都会在后面的一些案例当中详细的去讲它怎么去用就行了。现在给你讲，对吧？到那时候你肯定也会忘。好，那么现在啊、建立一个 API 呢，你就可以去自己看了，对吧？比如说你点进去，你就可以看到这里面的参数啊，怎么去传递，对吧？这里面的参数什么意思？好，这个我们就过了啊。关于函数的这些运算，张量的这些运算是跟我们 NumPy 里面啊基本上是一样的。那要注意的一点是什么呢？在这个这里给的都是 1.0 版本下的函数。如果啊你安装的是 1.4 或者 1.3 1.2 的时候，你注意一下，对吧？如果它报错了，你注意一下是不是这个 API 的参数的位置啊，或者说这个参数有没有，还有没有那样的一个函数，能理解吧？啊，这个是这由于这个版本更新本身就这样的一个问题，对吧？它总是把一些 API 呢会换一下。好，这就是 TensorFlow 里面张量的介绍。